间不断冒出上个月27号交通船天王星号的引擎故障卡在台东港内，没想到21号下午天王星号在绿岛又传出海上惊魂。天王星号在海上动弹不得，疑似因为主机故障出港不久后，船身就冒出浓浓黑烟，顿时在海上失去动力，267名旅客受困在船内将近1个小时。本来等你嘛，要坐这只啦，伊就出港了海呀呢。海巡人员获报后，伤情凯旋一号救援，没想到海流太强，凯旋一号拖到没有，海巡人员赶紧要求凯旋二号将天王星号拖回绿岛。所幸最后海巡队连船带人平安将冒着黑烟的天王星号拖回南寮渔港，结束一场惊魂记。只不过短短一个月，天王星号就出包2次，难免会让旅客心惊惊。记者徐玉露、林玉君台东报道。